大家好，我是这一次活动新手村计划的创办人，也是创培的负责人。那在这一次的活动里面，我们想要解决的是台湾活动人才不足以及活动教育缺乏的这样的一个困境。那为什么会想要去探讨这件事情？就是因为在台湾的很多的活动，包括官方的活动，包括民间的活动，你们会发现很多活动其实到后来都长得很像，更不用说其实包括像现在这次4大运的活动，你会发现很多的东西其实他们并没有一个足够的一个活动的一个 sense 以及相关的一些活动技术来去做这些活动上面的一些执行的一些事情。那也有很多年轻人他们想要往这一块路去前进，甚至说想要去学习这件事情，但是你会发现，其实全台湾并没有任何一个科系叫做活动企划系来去做相关的一些教育，所以我们希望透过这一次的活动新手村的这样的一个计划，来让大家有一个完整的一个培育的一个系统，那并且从这个系统里面可以逐步扎实的往这条活动的一个路上去做一个前进。在这次的新手村的计划里面，我们总共分4个步骤。第一个步骤是我们新手工作培力的一个部分，那第二个步骤的话是我们的一个模拟实作的一个部分，第3个部分的话是我们会有一个系统课程，那这个地方就是我们会建立一个活动学校的一个机制。那第4个步骤的话，就是在整个活动学校的系统结束完之后，我们会安排与业界的一个媒合，让这些从系统出来的这些学员，在未来有一个充分的一个就业机会。在步骤1的活动新手培力里面，由于我们观察到说很多刚入门的一些新手活动者，他基本上他对于活动的掌握度是很低的，而且他们不知道如何的从无到有去将活动去做一个产出。所以在这一次的活动工作营之中，我们除了会安排专业的活动课程以外，我们也会让他们在这个工作里面可以按照步骤的从无到有将活动给产出，让他们去理解到底办一个活动它是怎么样的一个情况，而且还让他们可以去注意到说在办活动之间他们所需要去注意到的一些事情。在第2个阶段的一个实作过程中间，我们会延伸第1个阶段。那第1个阶段它主要是以企划发想为主，那第2个阶段是让这些学员们真的可以落实实作的部分，让他们真的有一个比较实在的一个活动任务，让他们从整个过程之间去了解到如何从无到有，而且可以很有方法的让这些概念把它具体化。在第3个阶段的一个活动学校的一个程序里面，我们会架构更完整而且更有系统化的这样的一个活动课程。那这个课程它可能会维持1年甚至2年以上的时间，就有点像美国的 Make School 的这样的一个方式，让他们在这个活动学校的过程之间，可以有去接案的机会，那甚至有跨域结合的这样的一个机会，让他们可以从这个整个系统里面，除了活动以外，他们还可以学习到如何将活动去结合其他专业领域的这样的一个部分。那在整个学习的过程结束之后，我们的第四个阶段就会让这些从系统顺利出来的这些学员们，让他们可以跟业界有一个媒合的这样的一个机会，然后让这些活动人才可以进入到各个业界里面，运用他们基础的专业，然后来去帮各个业界来去发挥更大的一个效益。那同时也让台湾的一个活动的一个人才，他未来会有一个栖身之所。所以在这整个计划中，我们希望透过新手培力、任务实作、系统课程以及业界媒合这样的完整的一个步骤，来去让台湾对于活动有兴趣，而且他也想要从事这方面行业的这样的一个年轻人，他可以有一个完整的一个系统，让他们可以在整个一个活动业界可以有发光发热的一天。最后，希望大家可以认同我们这次活动新手村的计划，也可以踊跃的支持我们。我是吴启豪，谢谢大家。